要孩子第十一天，今天整点羊粉肠，这太油了，你别吃了，这太油了。嗯，我的妈，你吃的太埋汰了。嗯，好香啊，这个。你吃一口吧。给我弄点辣椒酱。他给你，你不要。太香了。哎呦我去，油崩脸上了。嗯。这不是在这个是在喝油，天们，男人了这把，男人了一回呀、啊。还不说这玩意儿还真得香。哎呦妈！嗯。哎呦我。嗯。嗯，还油吗？